爷爷累了，干完活累了，把小蛋蛋都盖起来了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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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爷爷好累啊！选工了吗？啊，爷爷选工了吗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谁呀？那么可爱的宝宝坐下来，把蛋蛋盖起来，不要被人看到，是吗？是吗？哎，是吗？哎，是谁呀？那么可爱呀，坐下来啦，爷爷，你的腰一断了，爷爷，哎呀哎呀，爷爷一断腰啦，怎么办呢？选工了吗？刚刚选工了吗？